牙周病呢是一个常见的麻烦的疾病，那有没有什么简单的有效的方法，可以防治这个牙周病呢？一种自然疗法，疗法不仅可以清洁我们的口腔，据说还可以治疗近30种以上的这个系统性的疾病，包括这个偏头痛、支气管炎、牙齿疼痛，这个效果其实是非常快的。而且你如果说开始发现你的牙齿开始刷牙开始流血的时候呢，其实效果会非常好，也是2、3天大概就可以搞定了。